我们真的不合适。啊！不要在我身上浪费时间了，我先走了。啊！谢谢先生，来，我扶你。啊！你先走吧。哎，淑仪，我扶你进去吧。你啊，刚刚也太不小心了，回到家要好好休息几天。沈大哥，我有些话想对你说。什么话？你真的要去法国定居了吗？是啊，怎么了？我想让你留下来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能不能为了我留下来？其实有些话我藏在心里很久了，所以我今天必须要说出来。沈燕青，我喜欢你。其实从很小的时候开始，我的眼里心里全部都是你。我觉得没有任何的男孩子能够比得过你。你出国的这几年，家里也一直劝我嫁人，但是我一直都在等你。淑仪，你今天突然跟我说这些，让我真的很意外。但是毕竟这些年我不在北京，我们之间谈不上彼此了解，而且我从来都没有想。你现在想也来得及啊，你未娶我未嫁不是吗？好了，淑仪，你今天也累了，我先扶你进去休息。不行，你如果不答应我，你今天就不许走。淑仪，这感情的事情不是小孩子过家家，也不是你想想就能成功的。我知道你对我只是小时候的一种好感，这根本就不是爱情，而且我们真的不合适。不要在我身上浪费时间了，我先走了。沈大哥，我没有浪费时间，我会一直等你的。Thank you.